有什么样的料理可以来跟这些很棒的一些食材做组装呢？嗯，今天我们橄榄油介绍完以后，开始要用橄榄油开始做菜。对，那我们下一个就是介绍 cheese， 对不对？对，没有错。嗯、好，像这个帕玛森甘露啊，它有一个非常特别、非常好玩的，就是。几乎在意大利每一个家庭都一定会有一块帕玛森甘露，就一定要这样放在家里吗？要冰吗？要干嘛？哦，当然会冰啦，就是说你讲话好可爱哦，这一块啊，大概让他们吃，不是拱在那边哦，不是大家膜拜爱个夹爱个夹，每一个这一内夹记得哦，差不多。我吃够味的材料啊，没有一个月就吃完，就是炖饭也要给它削几片，对对对，然后我要做的那个那个什么卡波纳拉 pasta 也要给它削几片，我们也要做面嘛，对。那我很好奇的是，像这样的甘露哦，它上面为什么还要印这些东西？好像有一些英文字在上面。哎，这个就要从这个乳酪的做法来讲了。这个 cheese 呢，它是用牛奶做原料。那一般 cheese 的做法是把牛奶加了凝乳素之后，它会变成像豆花、豆腐一样的凝乳，然后再去把它放进模具里面，压干，它变成固态的东西，就会变成 cheese。那这个字样呢，它就是在它的那个模具里面，它会印有这个 Parmigiano Reggiano 的这个字的凸纹在里面，所以一旦这个 cheese 一做好，它就会有印这凸纹在上面。那这也是它身份的一个象征。所以他们都要有身份证呀。对对，杨品，你知道为什么要这样吗？因为它很好吃，所以世界各国什么澳洲、美国都在 copy 这个东西，对，所以意大利人就很生气，所以他们现在就会把它烙印上去，所以没有这个东西就不能叫做帕玛起司，对，就不能叫做帕玛起司。好，所以你看这个就是属于它梦幻的地方，而且听说它是怎么样，就是它是怎么去算它的一个价值呢？像它都是这样一块圆圆的，一块圆圆的这样子吗？这种 cheese 它对意大利人很重要的一个地方，不是在于说它这个东西每个人都吃，是在这种 cheese 在意大利它是一个可被质押的一个商品，就是说我今天我是做这个 cheese 的农场，我要跟银行借钱，对，我可以用这个 cheese 来跟银行做抵押，就是你也被糟了，你可以滚一球，就说哎，去典当说去两杯梨，我被糟了，不是啦。然后他还要任有烙印，他才愿意点，是这样，才愿意拿钱，是这样，是这样哦。银行它是可以把这个当做是可认同的担保品，算是你的一个资产，不动产，它就跟车子跟房子是一样有价值的。糟了，不能滚一球去说我要卖你吗？太重了，那一球哈，大概差不多44公斤左右。那差不多我们一个人的体重。对对对，像我们这一块大概1公斤左右了哈，也差不多只是它的1/40。切下来的，它整块呢，差不多像一个大骨一样，非常厚，非常大。那所以一般他们那边的意大利的妈妈，他们是怎样，也就是好像那个切低吧，公啊，我被切低吧，这么一大块嘛，他都是这样子买，就我要多大的分量，我买回去。没有错，没有错。好好玩哈。好，我们看到你们不要一直讲，以为我不会叫你削这个那么贵的起司进来，因为我现在做的是那个培根奶油面。对，那培根奶油面那个奶味就是要从这一个帕玛森火腿我去做。这个 cheese， 用手一拨，其实就可以拨下来。杨品可以先吃一块看看，就这样一拨，品尝一下它的味道，直接就可以吃了。对，哦，好特别哦。所以你说，再给扛过来就对了。对，但是做菜的话呢，我们可能就要把它用削的。对，来来，你们不要故意拖延时间，不把这么贵的东西削给我，请你削到锅子。所以要削哦。对，来，饭我削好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它这个是你要教我哦。这个很简单，这样子吗？真的很像，就像我们一般在刨东西一样。然后你的角度呢？如果你觉得它不太好拿的时候呢，你就把它拿稍微平一点的，然后它会比较好撸这样子。我们好，记得哈，女生来用的话可能是有点大块啦。杨品，你记不记得我们看那个一个人去旅行有没有？他是不是吃的那个意大利面就是有这个画面？对对对，很像雪花一直掉下来的。我们终于可以了解他为什么会这么样的受到大家的肯定，认为他很梦幻。对，他的口感真的跟我们一般所吃到的那个 cheese 完全是不一样的，它非常的浓郁。对，那因为我们之前在节目上介绍过白酱，大家都很爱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如果懒得像我们之前用面粉一直炒了20分钟才出现一碗白酱的话，你就可以用 cheese 那个帕玛森甘露去做，然后它就很容易就会产生这种白白的白酱出来。因为它的口感其实非常细哦，我刚才说它很像一块大肥皂，事实上呢，当你去一掰它的时候，它又够软。
感觉很坚硬，但事实上它又够软够绵，然后一点点的咸味，嗯，哦，一点点的咸味，好好吃，那有很明显的一个牛奶的香气，对，然后重点是它还有一个油脂的气味在，嗯，意大利人他们会可能就哦一杯红酒，对，然后呢就一块 cheese， 对，然后就是一口 cheese， 一杯红酒去配那个面包，他们就这样一餐可以很开心。哎，真的耶！为什么我们吃到？哎，我好想再扒一块哦，真的很好吃哎。因为我以前哦，这边，我以前会觉得说 cheese 的东西有时候奶味太重，嗯，我不太能够接受那个味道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这样子的一个这么棒的一个梦幻食材，竟然可以征服了我的味蕾。对，哦，太幸福了。因为这个东西，这个味道，你喜欢的，哦，你加几条多少钱呢？是叫致敬多少钱呢，啊？我跟你讲，它这个味道不是说添加什么香料或什么东西进去，那个放两年是不是？对，它这个东西呢，放两年就是要这个。在意大利来讲，它有很严格的法令去规范它所有的制程，包括这个牛用来做这种 cheese 的牛，在饲育时候吃的饲料就已经开始规定了，都要把关。对，它就是不添加任何的防腐剂，嗯，然后它吃的饲料也不能有任何的人工的添加的东西。所以它贵，那因为它完全只是用牛的牛奶来制作。哇，所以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这个就是他们要来做这个 cheese 的时候用的一个容器，嗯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铜锅，是对，哦，铜的，要用铜的。一次做这个 cheese 的话，要用的牛奶的量非常大。对。所以要用一个很大的一个铜锅来做，对，那铜锅是把牛奶煮熟的牛奶在里面之后，让它里面去做凝乳这样子，对。那这个呢，就是 cheese 做好之后会放进这个模具里面。那你要看到我们它外面都会用那个绳子把它给绑紧，是，然后就是要让它整个定型。那这时候模具里面就会有这个凸点的字样，所以才会去烙出这个帕玛森 cheese 的这个标志在上面。那也唯有做好的 cheese 呢，也唯有就是说要经过他们整个意大利的帕玛森的工会的检验，认可了这个 cheese， 它才能够贩售出去。因为一旦你的味道不对，对，哦，它的味道整个表现不到标准的时候，还是不能被用帕玛森 cheese 来做贩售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很喜欢欧洲梦幻食材，因为它不是随便的，它都有一个政府的单位专门在管 cheese， 专门在管火腿，专门在管橄榄油，专门在管醋，所以你都一切都要符合那个标准，它才会给你一个认证。所以为什么被大家称为是梦幻食材？那也再修透露一下，那你这一大块大概要花多少钱？这一块差不多是一公斤左右，一公斤，哎，这一块大概一公斤左右，这一块大概要2000多块钱吧。嗯，所以，哎，真的哈，你很多要假戏处理，包括干嘛给你探就贼哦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刚才这个我们的培根，对，培根奶油面，帕玛森的这个 cheese 呢去做成的。帕玛森 cheese 比较经典的食材就是培根奶油面，对，我们来看看这道食材要准备的哈有哪些，再帮大家复习一下喽，我们来看一看。那我后来发现说，老师今天旁边还加了一颗生蛋，生的蛋，因为你到时候爱给掉了，然后让它很浓很好吃。那你如果是在锅子里面就把蛋加下去的话，也变蛋花。那我们现在就是用生的，把煮好的面到时候它掉了，看才会有那个浓浓的那个蛋的那个香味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培根。我们要的是那个pure 的橄榄油60cc， 培根3片，然后蛋黄2颗，然后洋葱切丁1/4颗，然后帕玛奇。丝适量，然后还有鲜奶油30cc， 还有意大利直面100克，盐少许，黑胡椒少许。好，我们来品尝一下，好不 好？来看看这么梦幻的一个这个 cheese 哦，要准备的一些这个食材是有哪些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我帮你服务一下，就是还可以再加，还在加强哦，哎，很贵呢，好，在这个意大利来讲，所有的面一定在上餐之前。一定会在上面再加一层，有的甚至呢，他会在餐厅，他就让你自己准备，他就准备一块，让你自己动手去加。那好有乐趣哦！一些 cheese 在上面，那你一旦这个 cheese 撒上去之后，是你再混在一起吃，它整个面会变得更滑顺，浓浓的，会更浓稠，更浓。那它慢慢面的热度让 cheese 化掉之后，整个就是把所有的美味浓缩集中在嘴巴里面。太好了，来，我们要不要给 Brian 老师也吃一点？嗯，
可是我们可能要帮他准备一下那个叉子，我这边有。好，老师那边有哈。嗯，哇，很好吃哎。谢谢。老师，那你要不要自己再加那个？这是当然的。我基本上算是 cheese 的重度使用者，真的好有良心哦！真的，真的哎，会上瘾哎，这个味道真的会上瘾。它那个味道不一样，因为以前我们没有买这么高这种梦幻食材的时候，我们会去买那种罐装的那个起司粉，嗯，可是那个罐装的起司粉吃起来就是那种。而且咸咸的，就是咸的哈，有哈。可是这一种就是它会吃到那种，像他讲的那个凤梨的香味，然后美西咸之后加，太赞了。老师，你觉得呢？嗯，满意吗？它够梦幻吗？我们的主厨很棒哦。这个面真是啊，蛋蛋，啊蛋蛋，好，谢啦。OK， 我们等一下继续梦幻好不好？今天真的太幸福了哈，吃到这么高档的感觉。但是我们其实还也是会有一些替代，等一下有机会我们再请温妮老师教大家，好不好？来，继续锁定今天梦幻一下的元气加油站，等着你哦。